这是关于青春十年的日记。十年人世几番心，一回头仿佛过了半生。这十年里，我眼睁睁地看着我的爱情萌芽、开花。又转瞬成了泡影。你跟我说你想跟我相濡以沫，但相濡以沫不如相忘于江湖。看着最爱的姑娘坠落离开，消失在茫茫人海，看着最富有的朋友家破人亡，也看到最脆弱的感情在岁月里不离不弃。生活把我们变成了我们从未想过的样子，但故事开始的时候，我们还在充满阳光的校园里享受着不自知的岁月静好。